真相是一座冰山，婚姻是航行于其上的船。人们往往只惊叹于浮在水面的一角，却对水下那足以撕裂钢铁的庞然巨物视而不见。直到撞上的那一刻，冰冷刺骨的海水涌入，你才会明白，有些航线从一开始就注定无法抵达彼岸。而我的航线是在3万英尺的高空撞上了我丈夫沈周用谎言堆砌的冰山。01从上海飞往法兰克福的 LH729 航班，空中客车330的商务舱里，空气干燥而恒温。我合上手中的尽职调查准则，取下金丝边眼镜，习惯性地揉了揉鼻梁。作为国内顶尖会计师事务所的合伙人，我的人生就像这副眼镜，一切都必须透过精确、理性的镜片来审视，包括我与沈周的婚姻。我们结婚5年，相敬如宾，被誉为朋友圈里的模范夫妻。他是一家势头正猛的投资银行总监，英俊儒雅，忙碌但总能记住我们的每一个纪念日。我，苏静，业内有名的财务手术刀，冷静、敏锐，习惯用数据和逻辑构建我的世界。我们是2个高速运转的齿轮，严丝合缝，精准高效，却也冰冷。这次去法兰克福是为了审计一桩即将完成的跨国并购案。巧合的是，沈周1周前也告诉我，他要去德国出差，目的地同样是法兰克福。他说他的航班是3天后从北京出发，所以当我在登机后，目光无意间扫过前方第3排时，整个人像是被瞬间抽走了骨头。那个穿着定制款深灰色西装，侧脸线条如同希腊雕塑般完美的男人，不是沈周又是谁？他的身边紧挨着一个年轻漂亮的女人。她穿着剪裁得体的米色套裙，微微侧着头，正低声对他笑着说什么。她的头发是精心打理过的亚麻色大波浪，妆容精致，手腕上那块卡地亚蓝气球腕表在机舱的阅读灯下折射出细碎的光。沈周的嘴角带着我熟悉的在商务谈判中才会出现的浅淡笑意，他专注地听着，偶尔点头。他们之间的气场亲密而默契，像一根无形的针，精准地刺入我的心脏。我的座位在第6排，隔着2条过道，一个完美的观察视角。我没有像任何一个普通妻子那样冲上去质问，也没有哭闹。我的职业本能在那一瞬间压倒了所有情感。我做的第一件事是戴上眼镜，重新审视那个女人。她的年龄大约在25、26岁，气质干练，但眼神深处有一种与年龄不符的锐利。她的坐姿很标准，背脊挺直，双手交叠放在腿上。即便是在与沈周交谈，她的余光也始终保持着对周围环境的警惕。这不是一个普通的女秘书。我迅速拿出手机，调成飞行模式前，连接上机场最后的微弱 WiFi， 输入了沈周公司的名称和他所在的部门。一张部门组织架构图跳了出来，我看到了一个名字：林婉，高级投资经理。照片上的女人就是她。原来不是3天后从北京出发，原来所谓的一个人去，有点孤单，是这样一幅画面。那些我曾经因为工作太忙而忽略的蛛丝马迹，此刻如同潮水般涌上大脑。他手机里多出的那个项目加密相册，他上个月说是公司团建，却出现在高端日料店的信用卡账单，他大衣上那根不属于我的亚麻色长发。我曾以为这些都是婚姻在高速运转中必然产生的微小误差，可以忽略不计。现在看来，那不是误差，而是系统性崩坏的预警。空乘人员开始进行起飞前的安全检查。我低下头，将脸埋进阴影里，长发垂下，遮住了我的侧脸。我不能被他发现，至少现在不能。我要看下去。
我要像审查一份漏洞百出的财务报表一样审查我的婚姻。我要看看这冰山之下究竟还隐藏着怎样触目惊心的真实。飞机进入平流层，信号灯熄灭。我解开安全带，起身走向洗手间。路过他们座位时，我目不斜视，步伐平稳。但我能感觉到沈周的目光在我身上停留了 0.1 秒。他发现我了。我的心跳漏了一拍，但脸上依旧平静无波。走进洗手间，我用冷水拍打着脸颊。镜子里的女人面色苍白，但眼神却异常明亮，亮得像一把即将出鞘的手术刀。冷静，苏静，你是苏静。你处理过上百亿的资产坏账，拆解过最复杂的庞氏迷局，一个男人的背叛动摇不了你的根基。我整理好情绪，推门出去。就在我准备返回座位时，沈周也站了起来。他和我目光相遇，没有一丝惊讶，反而露出一抹高深莫测的笑意。那一刻，我几乎可以肯定，他早就知道我在这架飞机上。这不是一场偶遇，这是一场精心策划的鸿门宴。02，我的大脑飞速运转，将所有可能性在瞬间过了一遍。他知道我在这里，却没有丝毫慌乱，甚至带着一丝挑衅。这意味着他眼中的这场捉奸，并非我所想的那么简单。他有恃无恐。我没有停下脚步，也没有改变表情，像一个完全不认识他的陌生人，从他身边走过。余光里，我看到那个叫林婉的女人也抬起头，目光在我身上停留了片刻，那眼神里没有敌意，只有一种审视，一种评估。这太不正常了。一个正常的第三者在看到正妻出现时，绝不会是这种反应。我回到自己的座位，扣上安全带，强迫自己闭上眼睛。飞机引擎的轰鸣声响是在为我的混乱思绪伴奏。沈周想干什么？向我摊牌，用这种屈辱的方式逼我离婚。如果是这样，他的目的何在？我们的婚前协议写得清清楚楚，过错方将净身出户。以他的精明，不可能犯这种低级错误，除非他认为我抓不到实质性的证据，或者他有更大的图谋，这场出轨只是他计划中的一环。大约过了10分钟，就在我以为他会安分地做到降落时，一阵熟悉的混杂着雪松和烟草味的古龙水气息靠近了。我睁开眼，沈周正站在我的座位旁边，他的手里端着一个托盘，上面放着3杯酒，2杯是勃艮第的黑皮诺红酒，酒色清亮；另一杯是苏格兰单一麦芽威士忌，琥珀色的液体在杯中微微晃动。他脸上挂着那种我最熟悉的，在面对难缠的客户时才会摆出的笑容，既迷人又疏离。他微微俯身，声音不大，却足以让周围几个座位的乘客都听得清楚。这位太太，他说，刻意使用了生分的称呼，看您一个人，旅途漫长，想必很辛苦。不介意的话，请您喝一杯。我看着他，没有说话。他的眼睛里没有一丝情侣间被撞破的窘迫，反而是一种冷静的，几乎是残酷的戏谑。尤其是他顿了顿，将托盘往前递了递，目光直视着我的眼睛，一字一句地说道：捉奸更辛苦了。轰的一声，我的世界仿佛被投下了一颗炸弹，周围的空气似乎瞬间凝固，几道好奇的目光已经投了过来。他竟然如此直白，如此肆无忌惮。我的第一反应是愤怒，是屈辱，血液冲上头顶，我几乎要控制不住地站起来，将那杯酒泼在他的脸上。但我没有，我是苏静，我的字典里没有失控。我缓缓地抬起手，没有去看那杯为我准备的红酒，而是直接从托盘上拿起了那杯威士忌。我端起酒杯送到唇边，却没有喝。先生，
我的声音比机舱里的恒温空调还要冷。我想你认错人了，而且我不觉得辛苦。对我来说，这不叫捉奸。我看着他眼中闪过一丝不易察的诧异，继续说道：这叫现场审计。说完，我仰起头，将那杯烈性威士忌一饮而尽。辛辣的酒液灼烧着我的喉咙，像一把火，瞬间点燃了我所有的斗志。酒精带来的眩晕感没有让我混乱，反而让我的头脑更加清醒。沈周的笑容僵硬了一瞬，但很快又恢复了自然。他拿起一杯红酒，递给了不知何时也走了过来的林婉，然后他拿起剩下那杯，朝我举了举。审计。他轻笑一声，像是在听一个有趣的笑话。那么，苏审计官初步勘察结果如何？对我这份资产还满意吗？他口中的资产指的显然是林婉。林婉接过酒杯，对我礼貌性地点了点头，脸上没有任何多余的表情，仿佛我们讨论的只是一笔普通的交易。这已经不是简单的家庭伦理剧了，这是一场心理战。他们在用这种方式试探我的底线，观察我的反应。我放下酒杯，身体向后靠在椅背上，双臂环胸，摆出了我在谈判桌上最常用的姿态。沈总监，我换上了工作的称呼。根据我的职业习惯，现场审计的第一步是评估标的物的真实价值，而不是被表面的光鲜所迷惑。我的目光从沈周的脸上缓缓移到林婉的脸上，最后落在那块刺眼的卡地亚腕表上。比如这块表市价9万8，对于一个高级投资经理来说不算出格。但如果我没记错，3个月前，沈总监你公司的子公司丰和创投曾经给一家名为维纳斯珠宝设计的初创公司注入了3000万的天使轮投资。我顿了顿，清晰地看到沈周和林婉的眼神同时发生了微小的变化，而维纳斯珠宝的法人代表恰好也姓林。我微微一笑，看着林婉：林小姐，你说这是不是一种有趣的巧合？空气中那若有若无的戏谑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一种绷紧的危险的寂静。沈周看着我，眼里的笑意彻底褪去，只剩下深不见底的审视。他似乎没想到我的反击会如此迅速，如此精准，直接从桃色事件切入了他的工作核心。他沉默了片刻，然后端起酒杯一饮而尽。苏静，他开口，声音低沉而有力：欢迎来到法兰克福。这不是一句欢迎词，这是一句战书。03，飞机降落在法兰克福机场。我没有再和沈周他们有任何交流，拿着行李第一个走出了机舱。我没有回头，但我能感觉到2道目光像针一样扎在我的背上。我预定的酒店是法兰克福庭院万豪酒店，距离我需要去审计的普兰梅卡精密仪器公司只有10分钟车程。讽刺的是，沈周他们要去收购的正是这家公司。我们就像2支从不同方向出发的军队，即将在同一个战场上交锋。进入房间，我没有理会时差带来的疲惫。第一件事就是打开我的加密笔记本电脑，连接上酒店的安全网络。我需要立刻验证我的猜想。维纳斯珠宝设计这家名不见经传的公司，就像一块投入平静湖面的石头。我的直觉告诉我，它就是解开整个谜团的线头。我迅速侵入了国内的企业工商信息系统，调取了维纳斯珠宝的全部资料。法人代表林慧，股东信息里除了林慧占股 70%， 还有一个叫中诚控股的公司占股 30%。 林慧、林婉，仅仅1字之差，我几乎可以断定他们之间存在亲属关系。紧接着，我开始查中诚控股，这是一家在英属维尔京群岛注册的离岸公司，
股东信息被完美的隐藏了起来。这是资本运作中常用的手段，用于隐藏最终受益人，找不到直接的联系。但这难不倒我，我切换了调查方向。我不再去查中诚控股是谁的，而是去查他做了什么。我动用了一些我在国际审计圈里的人脉和非常规的技术手段，花了2个小时调取了中诚控股近1年的资金流水。看着屏幕上密密麻麻的数据，我的手指在键盘上飞快地敲击着，建立数据模型，进行关联分析。半小时后，一张清晰的资金流向图出现在我的屏幕上，我的心脏开始剧烈的跳动。中诚控股的资金有很大一部分最终流向了几个德国本地的个人账户，而这些账户的开户人无一例外全都是普兰梅卡精密仪器公司的高级工程师和专利持有人。这不是正常的投资行为，这是收买。沈周他们公司正在进行的这起并购案，从表面上看是一次正常的商业行为，但如果他们提前用一家壳公司以极低的成本收买了普兰梅卡的核心技术人员，那么在并购谈判中，他们就拥有了巨大的信息优势和议价能力。他们可以刻意打压普兰梅卡的估值，以远低于市场价的价格将其收购。收购完成后，再将这些被收买的技术人员和专利重新激活，公司的价值将瞬间暴涨。这是一场典型的利用信息不对称进行的资产掠夺，而维纳斯珠宝很可能就是他们用来转移资金、进行利益输送的白手套。林婉作为关键人物林慧的姐妹，自然在其中扮演了重要角色。这就能解释为什么她一个高级投资经理会出现在沈周的身边。她不是情妇，她是共犯。我的手指在发抖，不是因为愤怒，而是因为兴奋，一种猎人发现猎物踪迹的兴奋。我终于明白沈周在飞机上那句欢迎来到法兰克福的含义了。他不是在向我这个妻子宣战，他是在向我这个审计师宣战。他知道我的能力，他甚至可能是在故意引导我来发现这一切。为什么？他想利用我做什么？或者他想阻止我做什么？就在这时，我的私人手机响了，是一个陌生的德国号码。我犹豫了一下，接了起来。苏静女士吗？电话那头是一个讲着流利中文的男人声音，沉稳而冷静。我是。请问你是？我叫克劳斯·施密特，我是普兰梅卡公司现任 CEO 海因里希·普兰梅卡先生的私人法律顾问。我心里一惊，普兰梅卡的法律顾问为什么会直接联系我？我们的审计工作明天才正式开始。施密特先生，你好，有什么可以帮你的吗？苏女士，我知道这个请求有些唐突，但海因里希先生希望能在今天晚上和您进行一次私下会面，不通过任何官方渠道。我的眉头皱了起来，这不符合工作流程，能告诉我原因吗？电话那头的克劳斯沉默了片刻，似乎在斟酌用词。因为我们有理由相信，这次的收购方，也就是沈周先生所代表的远星资本，存在严重的商业欺诈行为。而你们事务所出具的这份看似完美的尽职调查报告，很可能已经被人动了手脚。他的话像一颗子弹，精准地击中了我的猜想。我们认为远星资本内部有人在刻意隐瞒普兰梅卡的真实价值，企图通过做空股价和掏空核心技术的方式来完成这次恶意收购。海因里希先生年事已高，他不能眼睁睁看着自己一生的心血被这样掠夺。你们有证据吗？我冷静地问。我们有一些线索，但缺少最关键的证据。我们缺少一个能看懂他们财务轨迹，并且有权限接触到核心账目的人。克劳斯的声音带着一丝恳切，
苏女士，你在业内的名声，我们有所耳闻，你是我们唯一的希望。我握着手机，看着窗外法兰克福的夜景，万家灯火如同一个巨大的复杂的棋盘。现在所有人都到齐了，沈周、林婉、普兰美卡，还有我。一场围绕着100亿资产的棋局已经悄然拉开帷幕，而我从一个旁观者被硬生生推到了棋盘的中央。地址，我听到自己冷静地吐出2个字：04。会面地点在美因河畔一家不起眼的家庭式餐厅。克劳斯为我引荐了一位头发花白但精神矍铄的德国老人海因里希·普兰梅卡。他眼中透着德国人特有的严谨和一丝不易察觉的忧虑。没有过多的寒暄，海因里希先生开门见山，将一份文件推到我的面前。苏女士，这是我们内部的一份专利转移预备协议。1个月前，我们公司一位核心的传动系统工程师私下里与一家名为中诚控股的公司签署了这份文件。我的瞳孔微微收缩，果然是中诚控股。根据协议，一旦远星资本完成对普兰美卡的收购，这位工程师名下的3项核心专利将以$1的价格象征性的转让给中诚控股。作为回报，中诚控股已经向他的瑞士银行账户支付了500万欧元。海因里希先生的声音充满了疲惫和愤怒。这3项专利是我们下一代产品的核心，保守估计价值至少在2亿欧元以上。他们这是在掏空普兰美卡的未来。你们为什么不直接提起诉讼？我问道。我们不能。克劳斯接过话头，脸色凝重。第一，这位工程师是主动背叛，我们没有直接证据证明是远星资本在背后指使。第二，中诚控股是离岸公司，法律上很难追诉。第三，也是最重要的一点，一旦我们将此事公开，就等于向市场承认我们的核心技术已经失控，普兰美卡的股价会立刻崩盘，到时候远星资本甚至可以以更低的价格恶意抄底。我明白了，这是一个死局。普兰美卡就像一个被绑匪堵住嘴的人质，无法呼救，因为一旦呼救，绑匪就会立刻撕票。所以，你们希望我做什么？我们希望您能从远星资本的内部账目中找到他们与中诚控股之间的直接资金往来证据。克劳斯看着我，目光灼灼，只有这样，我们才能证明这是一场有预谋的商业欺诈，从而在法律上终止这次并购。我只是负责审计普兰美卡公司的财务状况，理论上，我无权审查收购方的账目。我实话实说。苏女士，海因里希先生的语气变得恳切，我知道这超出了您的工作范围，但您是唯一能接触到双方财务数据，并且能看懂其中门道的人。我以普兰美卡家族的名誉起誓，只要您能帮助我们，事成之后，我们将支付您个人1000万欧元的酬金。1000万欧元，足以让任何一个顶级的专业人士动心。但我看的不是钱，我看的是这场牌局的风险和收益。如果我接受，我将彻底站到沈周的对立面。这不再是夫妻间的暗战，而是2个专业人士的生死对决。这正是我想要的。我不需要酬金。我看着海因里希先生，缓缓说道，但我需要你们的全部配合，包括普兰美卡过去10年所有的财务原始凭证，以及你们所掌握的所有关于远星资本团队成员的背景资料。没问题。克劳斯立刻点头。还有一件事，我补充道，这件事我需要以我个人的名义进行调查，不能牵扯到我所在的会计师事务所。这是我的职业底线。我不能让公司的声誉为我的个人行为背书。克劳斯和海因里希对视一眼，都看出了我眼中的决绝。
我们明白。谈话结束，已经是深夜。回到酒店，我立刻投入工作。克劳斯很快将海量的资料加密传送了过来。我像一个外科医生，开始对普兰美卡和远星资本这两具身体进行最精细的解剖。我首先关注的是林婉。根据普兰美卡提供的资料，林婉毕业于耶鲁大学金融系，3年前加入远星资本，2年内就从分析师晋升为高级投资经理，是远星资本内部公认的天才操盘手。他的履历完美无瑕，但有一点引起了我的注意。他的姐姐林慧，也就是维纳斯珠宝的法人代表，毕业于中央美术学院珠宝设计专业，但毕业后长达5年，没有任何从业记录。直到1年前，他突然成立了维纳斯珠宝，并且在短时间内就获得了远星资本子公司3000万的投资。一个毫无经验的珠宝设计师，凭什么能拿到1000万级别的投资？除非他的作用根本不是设计珠宝。我切换屏幕，开始构建沈周、林婉、林慧、中诚控股以及被收买的德国工程师之间的人物关系图。线条在他们之间交错，形成了一张复杂而危险的网。沈周是这张网的操盘手，林婉是他的副手和执行人，林慧和他的珠宝公司是资金流转的管道和障眼法。一切都看似清晰了，但我的内心深处总有一个声音在提醒我，太顺利了。这一切的发现都太过顺利了，就像是有人在一步步引导着我，让我看到他想让我看到的东西。这个人会是沈周吗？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如果他想完成这场掠夺，最应该做的是把我排除在外，而不是用一种近乎挑衅的方式把我拉进局里。除非他的目的根本就不是完成这场收购。一个大胆到让我自己都感到心惊的念头从脑海中浮现出来。如果沈周和林婉在飞机上表现出的亲密，他们对我毫不掩饰的挑衅，以及林婉手腕上那块昂贵的腕表，都只是演给我看的一场戏呢？如果这场戏的目的就是为了激怒我，利用我的专业能力和好胜心，让我主动去调查这一切，从而揭开一个他自己无法揭开的盖子呢？我被自己的这个想法惊出了一身冷汗。如果真是这样，那沈周面对的将是一个怎样恐怖的对手，以至于他需要用毁掉自己婚姻和名誉的方式来向我传递求救信号。我拿起手机，翻出沈周的号码，我想打给他，想质问他，但我最终还是放下了。现在不行，在没有掌握绝对证据之前，任何冲动都可能打草惊蛇。我深吸一口气，重新将注意力放回电脑屏幕。不管沈周的目的是什么，我都要用我的方式把这张网撕开一个口子。我的目光最终锁定在了维纳斯珠宝那笔3000万的投资款上。我要从这里下手，我要查清楚这3000万究竟去了哪里。这将是我反击的第一刀。05第二天上午9点，我准时出现在普兰美卡公司的会议室。公司的 CFO 和财务团队已经等在那里，气氛严肃而压抑。我的审计团队也已就位。我向他们简单交代了常规的审计流程，然后以需要独立审查核心资产凭证为由，将自己关进了一间独立的资料室。这里堆满了普兰美卡公司近10年的财务档案，散发着旧纸张和墨水混合的味道。这是我的战场。我没有去看那些整理的井井有条的年度报表，而是直接扑向了最原始的凭证和银行对账单。任何财务造假最终都会在这些原始数据中留下痕迹。与此同时，我启动了另一项计划。我用一个加密电话联系了我在国内事务所的一位心腹，一个在追踪非法资金方面堪称鬼才的后辈。
代号影子。影子，帮我查一笔钱。我言简意赅。苏姐，你说，丰和创投给维纳斯珠宝的3000万。我要知道这笔钱在进入维纳斯账户后24小时内的所有流向，精确到每一笔。我需要一个完整的资金链路图。3000万，金额不小，而且对方肯定做了反追踪处理，需要点时间。我最多给你12个小时。我的语气不容置疑。明白。挂掉电话，我将全部精力投入到眼前的固执堆里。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我在海量的文件中寻找着那个被刻意隐藏的逻辑链条。下午3点，我的德国本地手机再次响起，还是那个陌生的号码，克劳斯的电话。苏女士，情况有变。他的声音异常急促，远星资本突然提前了谈判议程。他们刚刚向我们提交了一份补充协议，要求在48小时内，也就是后天，就完成全部并购交割。什么？我心里一沉，为什么这么突然？他们给出的理由是，他们的 CEO， 也就是沈周的顶头上司，远星资本的创始人，明天会亲自飞抵法兰克福，来见证最后的签约。他们想把这做成一个献礼。我立刻意识到不对劲，这太反常了。正常的并购流程，尽职调查和最终交割之间，至少会有1到2周的缓冲期，以便双方处理各种细节问题。提前到48小时，只有一种可能，他们想速战速决，不给普兰梅卡任何反应和调查的时间。他们在害怕，他们在怕我。我的出现打乱了他们的节奏。我需要沈周的全部资料。我对着电话冷静地说道，不是公开的那些，我要他进入远星资本后负责过的所有项目，每一次的升职报告，以及他顶头上司那个创始人的所有信息。我们正在查，会尽快给你。挂断电话，我感到前所未有的压力。时间成了我最大的敌人。夜幕降临，我依然在资料室里奋战。咖啡已经喝了5杯，我的大脑像一台超频运转的处理器，每一个细胞都在高速处理着信息。就在我几乎要被数据淹没的时候，我的笔记本电脑发出滴的一声轻响，是影子发来的加密文件。我迫不及待地打开，一张极其复杂的资金流向图展现在眼前。那3000万在进入维纳斯珠宝的账户后，立刻被拆分成了300多笔，每笔金额都在10万以下。这些钱像无数条小溪，通过几十个个人账户进行流转，反复倒手，最终汇入了7个不同的信托基金。其中6个信托基金的最终受益人信息都被完美隐藏，无法追踪。但有一个百密一疏，露出了马脚。这个信托基金的名字叫常青藤教育信托，它的受益人是一个叫沈念的女孩。沈念，我的手停在了触摸板上。沈周的妹妹，15岁就被送去英国读顶级私立中学，去年刚刚考入牛津大学。我一直以为这是沈周凭他丰厚的年薪在支撑。我甚至还为他小小年纪就要承担如此沉重的家庭责任而感到心疼。这个信托基金的账上赫然躺着500万，不是人民币，是欧元。3000万投资款的一部分，经过复杂的洗钱操作，最终变成了沈周妹妹的教育基金。所以这不仅仅是商业欺诈，沈周他自己也深度参与了这场资产掠夺，并且中饱私囊。那一瞬间，我脑海中那个沈周是身不由己，用苦肉计向我求救的荒唐念头被击得粉碎。不，他不是求救，他就是主谋之一。飞机上的一切都不是演戏，那就是真实的背叛和羞辱。他不是在向我求救，他是在向我炫耀。炫耀他如何运筹帷幄，如何将所有人玩弄于股掌之间，包括我，
他的妻子。他算准了我即使发现，也因为夫妻关系而可能投鼠忌器，甚至会为了家庭荣誉而替他掩盖。一阵彻骨的寒意从我的脊椎升起，瞬间传遍四肢。我以为我们之间只是没有了爱情，但至少还有亲情和信任。现在我才发现，连这些都是我的幻想。在他的世界里，我可能只是一个有利用价值的工具。就在这时，资料室的门被敲响了。一位普兰美卡的员工探进头来：“苏女士，楼下有位沈先生找您。他说是您的丈夫。”他还是来了。我慢慢的合上电脑，站起身。我整理了一下有些凌乱的衣服，深吸一口气，眼神中的最后一丝温度也随之消失。好，摊牌的时候到了。我走出资料室，穿过长长的走廊，来到公司大堂。沈周就站在落地窗前，背对着我，看着窗外的夜色。他依然穿着那身剪裁得体的西装，身姿挺拔，像一株孤傲的雪松。听到我的脚步声，他缓缓转过身。他的脸上没有了飞机上的戏谑，也没有了算计，只有一种我从未见过的深深的疲惫。我们谈谈，他说，声音沙哑。好，我点头，面无表情。就在这里。他看着我，眼中闪过一丝痛楚，但还是点了点头。苏静，他向前走了一步，我们之间的距离不到3米，收手吧。这件事比你想象的要复杂，你斗不过他们的。他们？我冷笑一声，他们是谁？是你的上司？还是也包括你，沈总监？我拿出手机，调出那张长青藤教育信托的账户截图，举到他面前。500万欧元。沈周，你妹妹在牛津的学费可真不便宜啊。沈周的目光落在手机屏幕上，他的身体微不可察的僵硬了一下。他抬起头，难以置信的看着我。你查到了这里？我不仅查到了这里，我的声音像冰一样，我还查到了中诚控股，查到了被你们收买的工程师，查到了你们整个资产掠夺计划。沈周，你太小看我了。他闭上眼睛，脸上露出了痛苦的表情。再次睁开时，他的眼神变得无比复杂，有震惊，有绝望，还有一丝我看不懂的恐惧。你查到的只是他们想让你查到的。他几乎是喃喃自语，你以为你在第5层，其实你连第1层都没有走出去。什么意思？我的心猛地一跳。苏静，他忽然抬高了声音，目光死死地盯着我身后不远处的一个消防监控探头。听着，你现在立刻回酒店，订最早的航班回国，就当做什么都不知道，否则你会万劫不复。他的反应如此激烈，如此反常，让我瞬间警觉。他不是在跟我说话，他是在说给某个正在通过监控看着我们的人听。就在这时，我口袋里的手机无声地震动了一下。我没有动，依旧死死地盯着沈周，而沈周也用一种近乎哀求的眼神看着我，嘴里还在说着警告的话语。我们就像2个高明的演员，在演一场歇斯底里的对手戏，但我们真正的交流却在所有人的视野之外。我保持着对峙的姿态，一只手不动声色地伸进口袋，摸出了手机。屏幕上是一条来自克劳斯的加密信息，只有短短一句话：林婉的真实身份查到了，他不是远星资本的人，他是国际刑警组织商业罪案调查科的卧底探员。06。克劳斯的这条信息像一道闪电，瞬间劈开了我脑中所有的迷雾。林婉是卧底，这个事实瞬间颠覆了我之前所有的逻辑链。如果他是卧底，那么他在飞机上和沈周表现出的亲密就不是共犯的默契，而是一种伪装。他手上的名表，他锐利的眼神，他和维纳斯珠宝千丝万缕的联系，
一切的一切都可能是为了接近核心目标而精心设计的身份掩护。那么他的目标是谁？是沈周，还是沈周背后那个即将抵达法兰克福的创始人？再联想到刚才沈周对着监控探头那番声色俱厉的表演，一个更令人震惊的推论浮现在我眼前：沈周，他不是在警告我，他是在保护我。他在用一种极端的方式向监控背后的人表明，我和他的计划毫无关系，我只是一个被蒙在鼓里的冲动的妻子。他说的你斗不过他们，那个他们才是真正的敌人。我的心跳得飞快，我看着眼前的沈周，他脸上的痛苦和绝望是如此真实。他被困在一张巨大的网里，这张网的复杂和危险远超我的想象。他无法挣脱，甚至无法求救，只能用这种自毁的方式，向唯一可能看懂信号的我发出最隐晦的警报。那500万欧元的信托基金呢？那是他背叛的铁证，还是敌人抛出的诱饵，专门用来离间我们，让我彻底不信任他？不能再凭空猜测了，我需要证据。我深吸一口气，强行压下心中的波澜。戏还要继续演下去，万劫不复。我冷笑，声音里充满了被背叛的妻子应有的怨毒和疯狂。沈周，你毁了我们的家，现在还想吓唬我？我告诉你，我不仅不会走，我还要把你做的这些事全都公之于众。我要让你还有那个女人身败名裂。我看到沈周的眼中闪过一丝欣慰，但稍纵即逝。他知道我读懂了他的信号。你疯了！他怒吼，声音在大堂里回荡，引来了保安的注意。我就是疯了，我歇斯底里的回应，被你逼疯的。2名保安走了过来，试图将我们分开。先生、女士，请冷静，这里是办公区域，让他走。沈周指着我对保安说，语气里充满了厌恶，我不想再看到这个女人。我冷冷地看了他一眼，转身就走。我的步伐很快，带着决绝和愤怒，像一个彻底心碎的女人。但在别人看不到的角度，我的手在口袋里紧紧攥成了拳头。沈周，你到底在经历什么？回到酒店房间，我立刻反锁了房门，拉上所有窗帘，并用专业的反窃听设备检查了整个房间。确认安全后，我拨通了克劳斯的电话。苏女士，你没事吧？我们的人报告说，你和沈周先生发生了激烈的争吵。我没事。我的声音冷静的不像刚刚经历过一场崩溃。克劳斯，告诉我关于林婉的一切。好的。电话那头传来敲击键盘的声音。林婉，真实姓名不详，代号夜莺。3年前，国际刑警组织接到匿名举报，称远星资本创始人高建玲涉嫌利用跨国并购进行大规模的洗钱和资产转移活动。由于高建玲行事极为隐秘，且在多国有深厚背景，常规调查手段无法奏效，于是他们启动了夜莺计划。高建玲这个名字我听说过，资本界的传奇人物，白手起家，手段狠辣，在短短10年内打造了远星这个金融帝国。林婉就是夜莺，他伪造了完美的履历，成功进入远星资本，并凭借出色的能力一步步接近核心层。这次的普兰美卡并购案是高建玲近年来最大的一笔交易，也是他们认为最有可能抓住其犯罪证据的机会。那沈周呢？我追问，他是什么角色？是他的目标，还是他的合作者？克劳斯给出了一个让我意想不到的答案。我的呼吸停滞了1秒。根据我们从特殊渠道获取的零碎情报，沈周很可能也是一名卧底，但他的身份比林婉更深，不属于国际刑役警，可能隶属于国家某个经济安全部门。我们猜测，
他和林婉在这次行动中是两条并行但互不知情的线，两条互不知情的卧底线。这就能解释为什么他们在飞机上既要表现亲密，又要互相试探。他们在互相确认对方的身份和目的。高渐离为人极其多疑，他从不信任任何人。克劳斯继续说道，他把普兰梅卡这个项目交给沈周，但又派了林婉来监视他。他很可能早就对沈周的身份有所怀疑。这次并购就是一个局，一个用来甄别内鬼，同时完成最后一次大规模洗钱的局。我全明白了，沈周被困住了，他被高渐离用某种方式拿捏住，不得不执行这个计划。但他又不甘心，所以他设计了这场飞机偶遇，把我拉下水。他知道我是唯一不受高渐离控制，又能从专业角度切入，并可能与另一条线建立联系的 X 因素。那500万欧元的信托基金是怎么回事？我们查了，那笔钱的来源不是丰和创投，而是直接从高渐离在开曼群岛的一个私人账户转出的。他用这笔钱伪造成沈周贪污的证据，一方面是作为控制沈周的把柄，另一方面也是故意抛出来让你发现，从而让你和沈周彻底反目，无法联手。好一招毒计！我闭上眼睛，脑海里浮现出沈周那张疲惫而痛苦的脸。这5年来，他每天都在和我说早安晚安，和我一起吃饭看电影，但他内心深处却背负着这样沉重而危险的秘密。我这个被誉为财务手术刀的妻子，竟然对此一无所知。苏女士，克劳斯的声音将我拉回现实，现在情况非常危险。高渐离明天就会到，一旦并购协议签署，资金完成交割，他就会立刻启动后手，将所有罪证抹去，然后让沈周和林婉来背这口黑锅。留给我们的时间只有不到24小时。我需要做什么？此时此刻，我的内心已经没有了丝毫的个人情绪。这是一场战争，而我的丈夫是冲在最前线的战士。我必须成为他最坚实的后盾。我们需要一个计划，一个能让高渐离在签字之前就露出马脚的计划。我走到窗边，拉开窗帘一条缝，看着法兰克福城市的灯火。计划我已经有了。我的声音冷静而坚定，但需要你们的配合。我需要你们动用所有力量，帮我拿到一样东西。什么东西？普兰梅卡公司那3项核心专利的底层代码和结构图，最原始、最完整的那一份。0X07。克劳斯不明白我要专利代码做什么，但这不妨碍他执行。德国人的严谨和效率在此时体现得淋漓尽致。凌晨4点，一份加密等级最高的压缩文件就出现在了我的邮箱里。解压文件，屏幕上瞬间布满了密密麻麻的德语注释和复杂的工程符号。这是普兰梅卡公司几代工程师心血的结晶，是价值数亿欧元的数字宝藏。我没有时间去欣赏它的精妙。我像一个病毒学家分析病毒 DNA 一样，迅速浏览着这些代码。我的目的不是理解它们的技术原理，而是寻找一个可以被利用的漏洞。在成为财务审计师之前，我大学辅修过信息安全。虽然远达不到黑客的级别，但对于寻找系统后门和逻辑缺陷，我有着远超常人的敏锐。5个小时后，当天色微亮时，我终于找到了我想要的东西。在这3项核心专利中，有一项是关于高精度传动系统的控制算法。在这套算法的一个极不起眼的子模块里，存在一个紧急制动协议。这个协议的初衷是在设备发生极端故障时，由外部特定指令触发，锁死整个系统，防止损失扩大。它就像一个隐藏在精密仪器心脏里的自毁按钮。
而触发这个按钮的钥匙是一串由32位字符组成的加密指令。这串指令在公司创立之初就被设定，除了创始人海因里希先生，无人知晓。我的计划开始成型。我拨通了克劳斯的电话。克劳斯，计划如下：第一，让海因里希先生立刻将那串32位的钥匙告诉我。第二，你们需要安排一场意外。今天下午，在远星资本和普兰梅卡的最后一次技术交接会议上，让你们的工程师展示这套传动系统时，发生一次不大不小的操作失误，导致系统短暂停摆。这有什么意义？克劳斯困惑地问。这是为了把钥匙合理地送到敌人手上。我冷静地解释道，当系统停摆，你们的工程师束手无策时，我会以审计方技术顾问的身份介入。我会碰巧在查阅历史档案时，发现了这个紧急制动协议的存在，并成功修复系统。在这个过程中，我会确保那串32位的钥匙有意无意地暴露在林晚，也就是夜莺的视线里。克劳斯倒吸一口凉气，你是想让卧底去触发自毁程序？不，我否定道，我没那么天真。林晚是卧底，但他同样在高建玲的严密监视下。他拿到钥匙，就等于高建玲拿到了钥匙。高建玲生性多疑，他拿到这个可以瞬间瘫痪核心资产的钥匙后会怎么做？电话那头沉默了。显然，克劳斯也在思考这个问题。他不会相信任何人。我替他回答，他会亲自验证这把钥匙的真伪。他会在并购协议签署之前，找一个绝对安全的环境，亲自试一次，确保这个能一招制敌的武器真的掌握在他自己手里。而我们就要在他进行验证的那一刻抓住他。克劳斯的声音激动起来。可是我们怎么知道他会在哪里，在什么时候进行验证？这就是计划的第3步，也是最关键的一步。我的目光投向窗外，天际线已经泛起鱼肚白。克劳斯，我需要你和海因里希先生现在就去见一个人。谁？沈周。下午3点，普兰梅卡公司最大的会议室里，气氛凝重。长条会议桌的两侧分坐着普兰梅卡和远星资本的团队。沈周坐在主位，脸色平静，看不出任何情绪。林婉坐在他身侧，目光锐利地扫视着全场。我作为审计方的代表，坐在了侧席。会议进行到技术交接环节。普兰梅卡的工程师按照计划，开始在巨大的显示屏上演示那套传动系统的模拟运行。当模拟进入到核心负载阶段时，工程师手一抖，输入了一个错误的参数。屏幕上的模拟系统瞬间卡顿，接着一连串红色的错误代码弹出，画面彻底静止。怎么回事？沈周的眉头立刻皱了起来。普兰梅卡的工程师们围了上去，装模作样的检查了半天，最终满头大汗的宣布，沈总，控制算法的核心模块被锁死了，我们解不开。现场一片哗然。这可是价值数亿的核心资产，还没交割就瘫痪了。林婉的眼神瞬间变得冰冷，他看向沈周，似乎在等待他的指示。沈周的目光扫过全场，最后落在了我的身上。他的眼神里带着一丝探寻。我站起身，走到工程师旁边，看着屏幕上的代码。我上午在查阅普兰梅卡的历史技术档案时，似乎看到过类似的锁定协议。我装作不经意地说道，好像是一种非常规的安全保护措施。让我想想，是在哪份文件里？我回到座位，拿出笔记本电脑，敲打了大约5分钟。然后我将电脑转向众人。找到了，在这里。我指着屏幕上的一段德语文字，紧急制动协议，需要一组特定的指令来解锁。
我将那串32位的钥匙输入到控制台，奇迹发生了，屏幕上的红色代码消失，系统恢复了正常运行。全场响起了一阵压抑的惊呼和掌声。我合上电脑，起身准备返回座位。就在我转身与林婉擦肩而过的一瞬间，我不小心碰掉了手中的笔记本，电脑摔在地上，屏幕上那串刚刚输入过的32位钥匙清晰地暴露在了林婉的视线中，停留了足足3秒。林婉的瞳孔在无人察觉的角度猛地收缩了一下。我迅速捡起电脑，向大家抱歉地笑了笑，回到了座位。我的任务完成了，鱼饵已经撒下，现在就等鱼儿上钩了。08会议结束后，我没有回酒店，而是直接去了克劳斯为我准备的一处安全屋。这里是法兰克福郊外的一栋独立别墅，拥有独立的网络和供电系统，可以隔绝一切外部信号的监听。他会来吗？克劳斯显得有些焦虑，不停地在房间里踱步。他会的。我异常平静。我了解沈周，他是一个极其骄傲和聪明的人。今天上午，克劳斯和海因里希已经按照我的指示，以讨论技术细节为由，与沈周进行了一次偶遇般的短暂接触。在那次接触中，海因里希先生亲口告诉沈周，年轻人有时候最坚固的锁也需要一把来自外部的钥匙来打开，而那把钥匙，我相信你妻子有。这句话就是我和沈周之间最后的暗号。他告诉沈周，我已经掌握了全局，并且有了一个可以破局的计划。他需要做的就是找到我。晚上10点，别墅的门铃响了。克劳斯从监控里看了一眼，对我点了点头。我走过去，打开了门。沈周站在门外，夜色将他的身影拉得很长。他换下了一身笔挺的西装，只穿着一件简单的黑色高领毛衣，脸上的疲惫几乎要溢出来。他走进屋，看到克劳斯和海因、里希先生都在，并没有感到意外。苏静，他看着我，千言万语最终只汇成了我的名字。坐吧。我指了指沙发，没有质问，没有眼泪，也没有拥抱。我们像2个多年未见的战友，气氛冷静而克制。高建玲已经拿到了那串钥匙。沈周开门见山，林婉在会议结束后立刻就向他做了汇报。他有什么反应？我问。他很兴奋，也很警惕。他让技术团队立刻分析了这串指令，确认了它的功能。但他不相信任何人，包括林婉。沈周的眼神变得凝重，他刚刚通知我，取消了原定于明天的公开签约仪式，改为今天午夜，在他下榻的总统套房里进行一次小范围的私人签署。午夜？为什么这么急？克劳斯惊道。因为他要在签署前亲自验证那把钥匙。沈周看向我，说出了我预料中的答案。他要确保这件终极武器牢牢地握在他自己手里。一旦验证成功，他会立刻签署协议，完成资金交割。天亮之前，所有的钱都会被转移到无法追踪的海外账户。然后他会引爆普兰美卡的技术危机，让公司股价暴跌，再由他控制的另一家基金进行抄底。一进一出，他至少能卷走30亿欧元。那我们怎么办？我们根本进不去他的总统套房。海因里希先生急得站了起来。不，我们不需要进去。我缓缓开口，所有人的目光都集中到了我的身上。沈周，我看着他，高建玲进行验证的设备是什么？是他自己带来的一个加密的服务器终端，物理上与外部网络隔绝，绝对安全。这个终端连接的是普兰美卡公司内部的模拟服务器，对吗？对。他要求普兰美卡的技术团队必须保持模拟服务器24小时在线，供他随时测试。
沈周点头，这就够了。我站起身，走到墙边的一块白板前，拿起笔，飞快地画了一张结构图。高建玲以为物理隔绝就代表绝对安全，但他忘了一件事，任何一个模拟系统，为了保证其真实性，都必然要与一个时间源进行同步。它的终端是离线的，但普兰梅卡的模拟服务器不是，它依然在法兰克福的机房里连接着互联网，以获取标准时间信号。我的笔尖重重地在时间源3个字上画了一个圈，这就是它的阿喀琉斯之种。我们可以在它进行验证的那一刻，通过时间信号的端口侵入模拟服务器，拿到它操作的证据。克劳斯立刻明白了我的意图。拿到证据是一方面，我摇了摇头，但还不够。我们需要让他自己把证据呈上来。我看向沈周，午夜签约的时候，你会和他在一起，林婉也会在场，对吗？对，我们是核心团队。好，那我的计划是，我压低了声音，将整个计划和盘托出。听完我的计划，房间里陷入了死一般的寂静。沈周定定地看着我，眼神里充满了震惊、担忧，还有一丝骄傲。苏静，这太危险了。他沙哑地开口，你将直接把自己暴露在高建玲的枪口下，一旦失败，他不会放过你的。沈周，我迎上他的目光，第一次，我的声音里带上了一丝温度。5年前，我们结婚的时候，你说以后你的后辈就交给我了。这些年，我以为你忘了，现在我才知道，你只是用你的方式在保护我的安宁。我顿了顿，一字一句地说道，现在轮到我了，你的后辈由我来守护。这一刻，所有的隔阂、误解、怨恨都烟消云散。我们不是夫妻，我们是战友，是生死与共的伙伴。克劳斯，我转向他，联系德国警方和国际刑警，让他们在午夜12点包围高建玲所在的酒店，但没有我的信号，任何人不许行动。明白。海伊里希先生，我需要您以公司创始人的名义，给我一份最高权限的授权书，授权我全权处理普兰梅卡服务器的一切紧急事务。没问题。沈周，我最后看向他，准备好。今晚我们要把高建玲这个帝国彻底掀翻。他的眼中重新燃起了光，那是我们初识时他眼中那种无所畏惧、一往无前的光。他对我重重地点了点头。09午夜11点30分，法兰克福洲际酒店顶层总统套房。巨大的落地窗外是整座城市璀璨的夜景，但套房内的气氛却比窗外的冬夜还要冰冷。高建玲坐在一张巨大的红木书桌后，他大约50多岁，穿着一身中式立领盘扣的黑色丝绸便服，戴着一副金丝眼镜，看起来温文尔雅，像一个大学教授。但那双镜片后的眼睛却像鹰隼一般锐利，让人不寒而栗。沈周和林婉分立在他两侧，神情肃穆。桌上摆着那份价值连城的并购协议。时间快到了。高建玲看了一眼手腕上的百达翡丽，声音平淡，却带着不容置疑的威严。在签字之前，我要亲手试试那把钥匙。他打开手边那个黑色的金属手提箱，露出了里面的服务器终端。他熟练地连接好线路，屏幕亮起，普兰梅卡那套传动系统的模拟界面出现在眼前。你们都看清楚了。高建玲的嘴角勾起一抹冷酷的笑意，这就是力量。一串代码就能决定一个100年企业的生死，未来也将决定你们的生死。他的话既是对沈周和林婉的敲打，也是一种炫耀。与此同时，在几公里外的安全屋里，我正坐在电脑前，手指悬停在键盘上。我的屏幕被分成了2半，
一半是普兰梅卡模拟服务器的后台代码，另一半是一个不起眼的窗口，显示着网络时间协议同步端口。他进入系统了。克劳斯在我身后低声说道，他的声音因为紧张而有些发干。我没有说话，双眼死死地盯着屏幕。总统套房里，高建玲的手指在键盘上敲下了那串32位的钥匙。看好了，这就是。他的话还没说完，模拟系统并没有像他预期的那样被锁死，恰恰相反，整个系统画面突然一黑，紧接着一个巨大的鲜红色的普兰梅卡公司 logo 占据了整个屏幕。logo 下方一行白色的德语大字缓缓浮现 Willkommen beim Notfallladet System von Plamica。 高建玲脸上的笑容瞬间凝固，这是怎么回事？沈周和林婉也露出了震惊的表情。不是说这是制动协议吗？怎么变成了什么审计系统？高建玲怒吼，他疯狂地敲击键盘，却发现所有指令都已失效。就在此时，我按下了回车键。下一秒，套房内那巨大的屏幕上，画面再次切换，出现的是一个视频通话窗口。窗口里是我冷静的脸。高建玲先生，晚上好。我透过摄像头看着那个脸色铁青的男人，平静地打了个招呼。我是苏静，这次并购案的审计师。很抱歉打扰你的签约仪式，但你的并购可能需要增加一个附加条款了。高建玲死死地盯着我，眼神像是要喷出火来。是你搞的鬼？不算是搞鬼。我微微一笑，我只是利用了普兰梅卡系统内建的最高优先级的吹哨人保护协议。一旦有人试图用非法手段获取并使用核心控制权，该协议就会自动触发，将系统所有权限移交至独立的第三方审计官，也就是我。当然，这个协议是我在拿到授权后花了3个小时临时写进去的。同时，该协议会自动记录触发前1小时内所有与该系统进行交互的终端设备信息和操作记录。我将一个文件拖入共享屏幕，比如你现在使用的这台服务器终端的 IP 地址、物理序列号，以及你刚才输入那串钥匙的完整记录。高建玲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他知道这是铁证，是他亲手将罪证递到了我的手上。你以为这样就能扳倒我？他很快镇定下来，发出一声冷笑。苏静，你太年轻了。在德国，非法入侵计算机系统可是重罪。你的证据在法庭上根本不具备合法性。你说的对。我点了点头，表示赞同。所以，我需要一份合法的证据。我的目光转向了沈周。沈周接收到我的信号，向前走了一步。他从怀里拿出了一支录音笔。高总，从我进入远星资本的第1天起，您和我说的每一句话，我都有记录。沈周的声音不大，但每一个字都像重锤，敲在高建玲的心上。包括您如何指令我收买普兰梅卡的工程师，如何利用维纳斯珠宝进行利益输送，如何策划这场资产掠夺，以及3年前您是如何用我妹妹的生命安全来威胁我为您卖命的。高建玲彻底呆住了，他难以置信地看着沈周，这个他一直以为被自己牢牢控制在手心的棋子。他指着沈周，气得浑身发抖。还有我。林婉也站了出来，他从衣领上摘下一枚伪装成胸针的微型摄像头。高建玲先生，国际刑警组织商业罪案调查科已经关注你很久了。你涉嫌的跨国洗钱和商业欺诈案，我们掌握的证据远比你想象的要多。2份来自内部的合法的证据，再加上我手中的技术证据，3方证据形成了一个完美的闭环。高建玲看着沈周，又看了看林婉，
最后目光落回到屏幕上的我。他突然笑了，笑得有些癫狂。好，好，好。他连说3个好字。苏静、沈周，你们夫妻俩真是给了我一个大大的惊喜。他猛地从书桌抽屉里掏出了一把黑色的手枪，对准了沈周。就算我输了，我也要拉个垫背的，他嘶吼道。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总统套房的门被猛地撞开。Police, Nick the Wagon， 全副武装的德国特警潮水般涌了进来，黑洞洞的枪口瞬间对准了高剑灵。高剑灵的动作停滞了，他知道一切都结束了。我看着屏幕上那张绝望而扭曲的脸，按下了最后一个回车键。一行巨大的绿色字符覆盖了整个屏幕，也宣告了这场战争的终结。Ordered abgeschlossen。黎明时分，法兰克福的天空下起了小雪。我走出安全屋，深深地吸了一口冰冷而新鲜的空气。高剑灵及其核心团伙被一网打尽。沈周和林婉作为此案的关键证人，被德国警方和国际刑警组织保护了起来。他们提交的证据足以让高剑灵在监狱里度过余生。普兰梅卡公司的危机也已解除。海因里希先生亲自打来电话，言语间的感激无法形容。一场席卷100亿资产的风暴就这样悄然平息。一辆黑色的轿车在我面前缓缓停下，车门打开，沈周从车上走了下来。他看起来很疲惫，但眼神却前所未有的清澈。雪花落在我们之间的地面上，无声的融化。结束了，他说。结束了。我点头。我们相顾无言，气氛有些微妙。曾经最亲密的2个人，在经历了一场生死考验后，却不知道该如何面对彼此。对不起，他先开了口，声音里带着深深的歉意。这5年让你受了太多委屈，我不敢告诉你真相，是怕把你卷进来。高剑灵的手段太残忍了。我明白。我打断了他，你不需要解释。我当然明白。他用冷漠和疏离筑起一道墙，是为了保护墙内的我。他甚至不惜用出轨这种方式来推开我，只是因为危险已经逼近，他怕那道墙随时会塌。那我们，他看着我，眼神里带着一丝期盼和不确定，还能回到从前吗？回到从前。我看着他熟悉的脸，脑海里闪过的却是飞机上他看向林婉时那亲昵的笑容，是他端着3杯酒对我说捉奸辛苦了时那戏谑的眼神。我知道那是演戏，我知道那是他在向我传递信号。理智告诉我，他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一个更崇高的目标，是为了保护我。但情感上，那根刺已经扎进了心里。信任一旦被打破，即使是用最高明的胶水，也无法粘合的天衣无缝，裂痕永远都在。我摇了摇头。沈周，我们都回不去了。我看到他眼中的光一点点暗淡下去。有些东西碎了就是碎了。我看着他的眼睛，平静地说道，我很敬佩你作为一名战士的勇敢和牺牲，但作为我的丈夫，你失败了。婚姻的基础是坦诚，是信任。无论出于什么理由，你都对我关闭了你的世界。这5年来，我像一个傻瓜一样，生活在你为我构建的虚假和平里。我不能再假装那些伤害没有发生过。沈周沉默了，他高大的身躯在寒风中显得有些单薄。我明白了。良久，他苦涩地笑了笑。这个给你。我从包里拿出一份文件，递给他，我们的离婚协议。我已经签好字了。财产方面，我什么都不要。他没有接。苏静，他最后看着我，认真地问，如果，我是说如果没有发生这一切，你爱过我吗？我看着他，没有回答。我转身走向那辆一直在等我的车。
拉开车门坐了进去。我没有再回头看他一眼。车子启动，缓缓驶离。在后视镜里，我看到沈周依然站在原地，雪花落满了他的肩头，像一个孤单的雪人。我的眼泪终于在这一刻不受控制的滑落。我怎么会没有爱过呢？在我冰冷、理性、由数据和逻辑构成的世界里，它曾是唯一的色彩和温度。只是现在，那色彩褪去了，那温度也冷却了。飞机划过天际，载着我返回上海。我的手机里躺着一条来自海因里希先生的短信，他邀请我出任普兰梅卡重组后的首席财务官。一个新的战场在向我招手。我知道我的人生不会再有沈周，但我的人生才刚刚开始。也许有些航线注定无法抵达彼岸，但调转船头，重新起航，或许能看到一片更广阔的海洋。